天主教教宗方济各十六日前往希腊莱斯沃斯岛短暂访问，并探视当地的难民营。回程时，教宗带着12名穆斯林难民一起回梵蒂冈，其中也包含了6名孩童。这并不是教宗第一次探访难民，有宗教学者认为，这次造访希腊还带回了12名难民，反映出教宗非权贵的出身，他对于世界上最脆弱的那群人更能感同身受。他以具体行动向全世界喊话，恳请大众关注这起重大的人权危机，并寻求解决方法。教宗也透过这次探访难民与2位东正教领导人会面，除了积极改善教派间的嫌隙，期盼能一起面对难民问题。风传媒国际中心整理报道。